中营。那这个在波兰，当初纳粹在这边杀了300万人。那现场气氛，有去过人就是知道非常的凝重。那有非常多犹太人去，就是为他们过去的家人或者他们的先人默哀。你在那边就是完全开心不起来，就对了。那当初纳粹要战败之前，他们刻意的要抹去这一段历史，所以毒气室全部都被拆掉了。就是你知道现场你只看得到残骸，你看不到整个完整的毒气室。那这是外围的围墙，那其实你接近到这边就觉得很不开心。而且在奥斯维辛有2个集中营，这个是完全的灭绝营，它是后面才盖，在前面它有先盖一个 Birkenau， 那里面就还是砖造的建筑，而且它还有按照你是波兰人，你是吉普赛人，你是同性恋，你是什么什么什么，我们把你分开来。那到后来开始进行犹太人的灭绝之后，他们就盖了这个，这里就完全没有很好的建设，就是一直杀人。那这个就是很有名的死亡铁道，也就是前面有一个闸门，闸门进来就是用列车把人载进来之后，下来就是请你把身上的东西全部脱光，而且他会告诉你说，现在我们要先去洗澡哦，然后就带你进去一个很像淋浴间的地方，但是它放出来不是热水，它放出来是毒气，所以基本上被屠杀的犹太人全部都不知道自己要死啊，而且清扫的工作也全部都是犹太人在进行，所以就是你看的纳粹杀你的同胞，而且你还要把他们收拾，这样，那反正这些东西在整个欧洲就是造成很多负面的影响。那他现在留下来就是给大家一个教训，就是不希望这种事情再度发生，就是没有什么人是比较低等的，没有什么人是应该要被杀掉。那这是世界遗产部分。那漂亮的地方，我们当然还有很多。那这地方我们就快速看一下。这是立陶宛的十字架山，也就是非常多的十字架。这是西班牙北海岸，这是挪威的瀑布，也就是我是坐在瀑布的上方，这是瀑布的头，也就是下面是瀑布的下方。那它也没有围，也没有挡你，可以坐在瀑布的顶头。这是英国。这也是英国的丘陵，那英国丘陵就是七七瀑布，你要一直爬很短的陡坡。这是比利牛斯山，这是风突，坎城的电影院，也是每年坎城影展颁奖的地方。蔚蓝海岸，西班牙的、意大利的港口，克罗埃西亚海岸，克罗埃西亚非常漂亮，我们诚挚的推荐大家。这是杜布罗夫尼，也就是现在最热门拍权力游戏取景的地方。那意大利的海岸，这是圣托里尼的西海岸。大家对圣托里尼的印象都是白色的房子看夕阳，但其实那只有圣托里尼上的一个小角落，更多地方是其实就是这样，因为圣托里尼其实是个火山口。所以很多地方其实是这样很荒芜。那火山口其实后面白色的地方就是有名的地方，那中间是真正的火山口。那我们去的时候刚好它有1年1度的一个祭典，所以我们就来这里凑个热闹，还可以领一个圣餐这样子。因为当地人就跟我说有一个活动，有免费的东西可以吃到饱，我们就想说哇，真的是。然后那天他还说搭船不用钱，你去港口就会有人把你拉上船去就对了，吃饱再回来。就去才发现根本是一个宗教性的领圣餐的活动，然后还超多人就要疯狂排队这样。那这是意大利的森林，后面是埃特纳火山，西西里的埃特纳火山。
这是西西里岛上的一个海边，这是西西里岛。西西里岛非常漂亮，而且很安全，至少以我们经验。这是西西里的婚礼，就跟大家在教父看到的很像。罗马竞技场，火鹤，我们刚好在冬天经过地中海，所以可以看到火鹤。这是克罗埃西亚，不是克罗埃西亚，科西嘉的海岸。这是西班牙的高山火车，然后这是西班牙的地标。你在西班牙的很多马路边会看到这个斗牛的图案的一个立牌啊，非常大的立牌就在公路边，啊，不止一个，非常非常多。那其实西班牙现在已经越来越不流行斗牛了，当地人也慢慢的开始保护动物这样。那这是昆卡，这是波多巴，这是塞维拉，西班牙广场。里斯本的贝伦塔，这也是西班牙，这是比斯开桥，蛮特别的。它说是桥，其实是一个很像平行移动的电梯啊，所有人上去，然后就把你载到另外一边，算是一个蛮聪明的。因为它当初如果盖桥，它的船就过不去，所以他们就想了一个方式，让人可以渡了，但是却不会打到船，这样子，还蛮有趣的。然后这张是西班牙的北海岸，这是浪。那我女朋友在画面的左下角，也就是这个地方大家都来观浪，那我们事先不知道是这种浪，我们只发现地板湿湿的，而且以台湾人经验，地板湿湿你就想是塞爆，结果一骑过去，我想说啊，回头拍一下它，结果它就被这个浪打到。这浪就是我应该记得有5、6层楼高吧，然后就是直接打在陆地上。那平常正常的状况下它是2、3层，它刚好遇到可能半小时内最大的一个大浪这样子。那也有一些比较可爱的小羊睡在母羊的背上。那很多人喜欢看日出日落魔幻时刻，我们都已经有点被弄坏掉了。我们就给你看日出、日落、彩虹、下雨、日落、夜景、日出、日落、这是瓦伦西亚，非常的漂亮。这是水稻田，日落，这个是日出。就是每天看，后来就会有点坏掉，就是觉得又日落了好，很漂亮，要拍照吗？好了，拍一下好了。就是这样，就是每天看日出日落。好，这是美景的部分。其实我觉得美景你很容易拍，因为很多东西都是在那边等你。那什么东西是更加难能可贵的？就是这一个，我把它放在最后面，所以先走的人就回到。这叫 warm showers， 大家可能听过 couch surfing 沙发冲浪。那 warm showers 是一个专门为自行车旅游人架设的一个平台，也就是类似的沙发冲浪。今天你出去旅行，你就是客人；你回到家，你就是主人。你可以接待来旅行的人，那你要怎么接待他？你可以自己定规矩。那他要不要来接受你的规矩，他自己决定。他愿意，他就问你什么时候可以接待他。所以是一种很像互助会的状态。那我们在欧洲，因为翁销的关系，我们认识了非常非常多的人。那把它放在后面一个很重要的原因，就是我刚开始讲，我们有一个中心的想法，那我们去探索欧洲这个地方。那我们有没有机会激荡出更大的火花呢？其实就是像这样。我路上这部片子对我的影响非常的大。那如果有看过这部片子的人就知道，这一幕是叶问在从一个要金盆洗手的江湖前辈中，他说：“你能不能接下我的这一块饼？”
把它拨开。那这是什么意思？今天我把我的价值观拿出来，你有办法挑战它吗？你有办法击溃它吗？你是否有办法告诉我你的想法更好？你能不能告诉我有什么东西是我不知道的，而且我还可以佩服？所以说，你今天怀抱一个想法，就是你看了自己，那你有没有看到更多东西？还是你就这样子满足？你就觉得我就是这样子一路走到底，我就是完全的正确，或是我这个就是最好的想法、最佳的解法？真的吗？别人告诉你的东西，如果跟你的想法有冲突，那你要怎么办？这就是去看。对，那这里的话，我就要给大家看这些人。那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我很少放有人的照片。那是因为我们遇到曾经发生过一件事情，所以我们再也不放任何人的照片在上面。所以今天是大家第一次看到我们在欧洲所遇到的人。这是我们遇到的第一个，他提供了他的家、他的工作室，让我租车，让我在他家等车架。他是荷兰的Peter。我先快速的讲过一次，因为时间可能有点来不及。没关系，这是另外一个 host。那他是我们遇到第一个我们需要的 host。他让我们知道一个 host 可以给你多少东西，给你吃的，给你床，给你睡，给你早餐，给你想要的情报，给你地图，告诉你他的经验，他去过哪里旅行。你会发现每个人都有每个人旅行的经验。那到底谁比较厉害？你今天骑了3万公里，你就比29,999公里厉害吗？那骑了5公里的人，就真的超弱的吗？是这样子吗？这是我们在法兰德斯遇到的 host， 这是根特的 host。那他在冬天骑过冰岛，他也在冬天骑过东欧，冰天雪地，他可能只骑了5000公里。我有比他厉害吗？这是法国在鲁贝附近的 host， 他的小孩这么小，他说：“我家有小孩哦，你要来住吗？”他们可能会很吵哦。这是一个农夫的家庭，儿子大学毕业就回家接管家里的农场，不是农场，农田而已。他说：“我们有机农业已经做了30年，这东西对我们来说一点也不行，不新鲜。”这是法国的一个 host 叫 Bridge， 他房间有一张世界地图，他去过的地方全部都是小岛，而且他每次去完回来都做一本类似专辑的东西，写了他去哪。10个小岛中9.9个我全部都没听。他说：“我为什么要去那些地方？我去小岛，我随便挑一个小岛去啊，漂亮啊。”这是卢森堡人。那卢森堡只有50万人，我们还蛮幸运的遇到50万分子。这是一个德国人，他每年进行4周的旅行，他已经进行了20年。现在你要出去旅行很简单，你 Google 一下你就知道哪里可以住，路线在哪。他说20年前他们骑非洲的时候，他连要从哪里开始他都不知道。那他说辗转听到传说中有另外一个人去过，所以他想办法联络上那个人。你看，这现在听起来多么不可思议的东西，20年前就有人在做。那他每年他出去，他就会做一件当地语言写的他的名字。他说这样当地人就知道我的名字叫什么，至少怎么念。那这是莱比锡的 host， 他们有骑过纵贯美洲，从阿拉斯加到南美洲最南端。这是一个德国的妈妈，那他们每年就是只是去苏格兰骑个车逛个酒庄，喝酒喝个威士忌就回来了。但是他们也愿意招待你啊，他们家的房子也很好啊，难道他就比较差吗？他就比较弱吗？这
这是他挪威的 host， 是他说你一定要去挪威去拍这张照片。那这是波茨坦的 host， 他的女儿，我们到的那一天才满月，他也愿意招待我们。他说我们小孩很容易哭哦，可以。那这是柏林的 host， 他骑光灯骑完整个中南半岛。那这是德国的一个 host， 这是捷克 host， 他骑了横贯美国。那他还在他家门，他家是一个非常偏僻的小农村，但他在他家门口放了一整个工具箱的修车的零件跟耗材，他就写外国人免费，当地人收你材料钱。我怀疑会经过那个地方。